号称除了感情不能修，什么都能修的啄木鸟再一次被315点名，而央视都给他专门留了位置。当时啄木鸟是怎么说的？痛定思痛，全面整改，推出 AI 智能报价系统，让每一分钱都透明。结果1年过去了，依然还是老样子，无病乱修，小病大修，天价收费，只不过把这些套路玩得更隐蔽了。修个水龙头报价400，最终定价全靠师傅一张嘴，而且不论是在外卖平台，还是在58同城，还是在别的地方下的单，来的都是啄木鸟的维修师傅。原因是平台高抽成，让维修师傅收入缩水，师傅只能抬高报价，然后平台再把赚的钱再次推广投流。出了问题，消费者就和平台扯皮，平台甚至会把消费者信息直接泄露给施工人员，有些施工人员甚至上门威胁。啄木鸟说自己是家庭维修第一品牌，没错，它的确是第一个把载客做成标准化、规模化、流水线化的品牌。